爱主耶稣，阿门。Oh!
唱这首歌，但是我们还不是很熟悉啊。就像以利亚祷告一样啊，他祷告的时候三年没有下，三年的雨没有下，以利亚祷告就下下雨来。让我们也拥有一颗这样恳切祷告的心，当我们有什么事情的时候，我们要像以利亚的信心一样祷告在神的面前。阿门。把我们最后一颗谦卑的心献给上帝。